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涛哥，一个把电影当故事讲的电影解说。今天涛哥继续给大家讲解美国系列恐怖电影《鬼追人4》。没看过前3部的，可以关注涛哥的主页查看。好了，故事开始。在上一集中，麦克被鬼叔钻开了脑袋，露出了里面的飞行金属球，这也标志着麦克并不是正常的人类，甚至很有可能和鬼叔是一类生物。麦克难以接受这个现实，他一路狂奔逃离了殡仪馆。而在殡仪馆内，又一个鬼叔从传送门里走了出来，他来到了被飞行球围攻的秃头哥的面前，冷笑了几声，却并没有杀他，而是放他走了。鬼叔说自己还没有玩够，让秃头哥再活两天。另一边，麦克驾驶着殡仪馆的灵车往他的老家走去，那里在鬼叔一会儿出现后就荒废了，但也许那里会有自己想要探寻的答案。麦克是一边开车一边回想往事。就在这时，一个丑陋的老太太突然出现在了副驾驶上，麦克吓得差点翻了车。定了定神，老太太又消失了，她长得很面熟，好像是在哪里见过。接着麦克继续往前走，但这时熟悉的鬼叔又出现在了车后。麦克想要逃，但汽车却开始了自动驾驶，根本不受他的控制。鬼叔说，孩子不要着急，我会让你想起过去的一切。说完他就打开棺材钻了进去。麦克好奇地打开了棺材，里面出现了一片红光，再一看，那里就是鬼叔所在的地狱世界。此刻的麦克已经是无所畏惧，唯一想要的就是知道真相，于是也义无反顾地钻了进去。另一边，秃头哥在小帅变身的飞行球的帮助下，得知麦克是要回他们曾经的老家，于是驾车去追赶麦克。走到半路时，他因为超速被警察拦了下来，警察拿着他的驾照去登记罚单，但等了半天都没有动静，秃头哥只好过去查看，结果在后备箱里发现被剥了皮的警察。接着一个丑陋的怪物出现，开始袭击秃头哥。一番激烈的搏斗后，秃头哥再次胜利地将对方炸上了天。接着他一路前行，一连路过了几个小镇，但都荒无人烟。这时一个妙龄女郎花花出现在路边的电话亭打电话，好色的秃头哥再次心动了，他跟在花花的车后面玩起了尾随。不料花花开车一个没注意撞到路边翻了车，这自然又给了秃头哥英雄救美的机会。接下来的事儿就顺理成章了，秃头哥再次抱得美人归，两人不可描述一番后双双睡去。在睡梦中，秃头哥在一片荒郊野外见到了麦克，不料麦克竟然掐住了他的脖子，秃头哥是拼命的挣扎醒了过来，原来只是个梦。但这时他发现了个奇怪的事，花花的胸部竟然自己在动。秃头哥壮着胆子解开了花花的衣服，两颗金属球飞了出来，原来花花也是鬼叔的手下。秃头哥赶紧用铁棍打掉了一个球，却被另一颗球钻透了手掌。在情急之下，秃头哥摸到旁边有个音叉，拿起来就要防身，但不小心碰到了桌子上，发出了声音。不料这个金属球竟然原地爆炸了，那么强大的飞行球居然怕小小的音叉。画面一转，钻入棺材的麦克陷入了昏迷中。等他再次醒来，发现自己来到了一个荒凉的丘陵，四周都是暗红色的石头。麦克敏锐地看到有小矮人在石头间穿梭，只是这些小矮人似乎都在害怕他。小帅一时摸不着头脑，就回车里睡觉去了。到了半夜时分，麦克醒了过来，直接遇到了鬼叔。鬼叔带着他从传送门来到了19世纪的小镇。那个时候的鬼叔还很善良，他是殡仪馆的管理员，也是一名自然科学家。在一次瘟疫后，小镇死了很多的人，这其中就包括他的妻子，也就是麦克在车上看到的那个老太太。鬼叔是悲痛欲绝，他不想再经历这些生离死别，所以关上门潜心研究，终于让他发现了如何穿越时空的办法。有了这套装置，就可以永远和自己爱的人在一起了。但让鬼叔没想到的是，这套传送门居然打开了平行宇宙。在另一个宇宙，鬼叔很是邪恶，他利用这套装置潜入别人的梦境中杀人，然后将死者变成他的奴隶。而那个最初善良的鬼叔因为阻拦他，也被他给杀害了。至于麦克，他因为在前世救过鬼叔，所以在麦克因为瘟疫死去后，鬼叔就将他的大脑拿了出来，装进了飞行球，也让麦克在另一层意义上实现了永生。如果麦克寄生的身体老去，或者出了意外死了，装有麦克大脑的飞行球就会脱离而出，寻找新的宿主。好了，了解了麦克的身世，接下来鬼叔就开始和他谈条件，他想要麦克辅佐自己，帮他统治地狱世界。麦克一听，当场就拒绝了。他逃出了鬼叔的世界，回到了现实世界中。而现实世界也是危险重重。麦克在一番打斗后和哥哥小帅相遇，兄弟俩联手打退了敌人，来到了海边，聊起了人生。忽然，麦克听到秃头哥在叫自己，麦克一下子就意识到自己还在另一个世界里，赶紧穿过了传送门和秃头哥相遇。麦克和秃头哥紧紧地相拥到了一起。这时，麦克在秃头哥的耳边小声地说道：“后边的这个不是小帅，不要相信他。”
秃头哥很聪明，一下子就领悟了，悄悄地把音叉递给了麦克。麦克说自己要跟小帅一块去干掉鬼叔，以绝后患，让秃头哥在这里等着。谁成想小帅早就识破了麦克的计谋，一把就将他打晕了过去。等麦克醒来，他又被绑在了床上，鬼叔又拿着电钻要转开他的脑子，彻底的消灭他。在危急关头，麦克悄悄地拿出了音叉敲了几下，鬼叔和小帅一下子就不动了。麦克趁机用电钻将小帅给割喉，但鬼叔的道行还是很深的，小小的音叉只困了他一小会儿，麦克没办法，只好落荒而逃。接着鬼叔放出了飞行球，打得麦克是遍体鳞伤，好不容易逃出了地狱的世界，秃头哥赶紧就上去营救，但根本就不是对手，眼看就要领盒饭。这时麦克情急之下用意念打开了发动机盖，然后钻出了一个飞行球攻击鬼叔，而秃头哥顺势点燃了油箱，将鬼叔炸得粉粉碎。而此刻麦克的眼神已经和鬼叔差不多了，他冷笑地看着这一切，而不远处又一个鬼叔从传送门里走了出来。故事到此结束。竟然是平行时空，让涛哥一下子就想到了终极一班系列里的各种时空。好了，关注涛哥，明天给大家解说鬼追人第五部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解说就到这里，喜欢的小伙伴记得给涛哥点赞和转发，如果你有想看的电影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涛哥。最后当然也别忘了点个关注，涛哥每天为你解说一部恐怖电影。